生命真不公平啊！你看我呢，永远都当不上王，哼，而你永远也见不到明天了。再见。你妈妈没有教你不要玩弄你的食物。你想干什么？我是来这里宣布大王木法沙要来了，所以对你今天早上没有出席那个仪式最好找个借口。哦，你害我的午餐跑掉了。哈，等大王跟你算账之后，你不见的东西还会更多，他就像只拖长的河马一样愤怒。哎呦，我怕得全身发抖啊。好了，刀疤，不要那样子看我。救命啊！刀疤，吐出来。你来的可真是时候，大王陛下。哎呦，这不是我大哥吗？纡尊降贵的来跟我这普通人厮混啊。我跟沙拉比在辛巴的介绍仪式中没有看到你。那是今天吗？哎呦，我觉得好可怕哟。我八成是给忘掉了。是啊，你忘掉的不止如此。身为大王的弟弟，你应该站在第一位。我原本是第一位，直到这个小毛球出生。这个小毛球是我儿子，他也是你未来的国王。哦，我该学学我的礼节了。千万不要背对着我，刀疤。哦不，木法沙，或许是你不该背对着我。这是一个挑战吗？冷静，冷静，我哪敢向大王你挑战呢？可惜，为什么呢？要说脑袋的话，我是有狮子的智慧，说到蛮力嘛，恐怕我就是基因遗传比较不明显的例子了。哎，每个家庭都会有个问题，陛下。事实上我家有两个，而且他们总会想尽办法破坏特别的场合。我该拿他怎么办呢？拿他做地毯会非常好看。沙祖，而且想一想，每次弄脏的时候，你可以拿出去打一打。